算了吧，再让他续婚吧。明月，你醒啦？明月，这车是你的？是我的。不过说实话，你们做乞丐的也挺辛苦的，在路边上就睡着啦。是呀，我们这乞丐挺不容易的。是。所以呀，我刚才就没有忍心把你叫醒。哎，行了，现在你也醒了，我也该走了。哎，明月啊，你等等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明白你的意思。我这里呀有30块钱，你拿着去吃个便饭吧。不是，明月啊。我在这地上坐了有2多小时了，你又给我30块钱，好干什么呀？你这个乞丐也太有意思了吧！白白给你30块钱，你都不要。美女啊，你还是没明白我的意思。你这个车在这儿，你把我给撞了。啊？什么？哎呀，这把我撞的，哎呀，真疼！哎呀，疼死我了！哎呀，原来你是个碰瓷的呀，害得我白白浪费那么长的时间在这等着你行。哎，你这，我真是后悔呀！碰瓷碰到我头上了是吧？那我这个车连动都没有动，怎么能撞到你呢？哎呀，无关赔钱。哎呀，疼死我了！行，反正这个钱呀，我是不会赔给你的。你要是想好，就在这耗着吧。好，好就好，看咱们的孙子好不顺。哎呀，你这人也，哎呀，我先睡会儿啊。哎呀，咱们会耗着吧。你行。姑娘，我劝你还是把钱给我啊，要不咱们就在这耗着。我的车呀！